认识我的人都知道，我其实是个言辞表达不甚精确的人，写的文章内容也常让人有看没有懂。但很开心今天能有这个机会在台上和大家分享，在万金短宣队的这几天当中，神在我生命中的翻转。湾里金山在我的认知里，就是金山老街跟庙口鹅肉那样寻常的观光区。而短宣资讯公布时，觉得说这种观光区有需要用到5天这么多的时间吗？直到了当地细细的察觉，实在的去生活，才明白神带领我们到这地的用意。而本次的短宣性质，个人认为是偏向于建立关系，并希望在可以发展成常态性的福音行动，而不是点水式的帮助行为。虽然中间梯次参加的人不多，能做的事情也有限，但军委传道给我们预备了个很重要的功课，就是融入当地的生活与他们的生活。就原来在台上是这样的感觉。过往的福音队都比较会费神在预备各样的行程跟内容上，反倒容易忽视了当地真正的需要以及所谓的生命水井。而这次利用了周间的梯次的时间，去细细的去了解体验，也求问神，我们该如何行，才能成为万金这地的祝福。周间的万金就像是寻常的农忙人家，日出而落，日落而息，步调也是悠闲自在的。第一天过夜的后的清晨，从睡梦中被吵醒，那时大约是5点左右，探出头去看，原来是后面当地老人会出游集合的地点设在教会的门口。从言谈声音里可以明白他们是多么的期待与兴奋，但他们的出发时间点可是定在7点半。还有次我们去张罗晚餐，到了店门时，老板已经在洗锅子了，那时也才下午5点半。而假日的万金摇身一变为热情的公关，好像前几天都在充电预备一般，到了周末时就绚烂的绽放，连晚上12点半都还找得到商店可以用餐。如昙花一现的热情，却是支持这地方重要的发展。街上虽不乏有各样体系的教会，但也能看到正头们在半夜的街上努力彩排。当我们到一位母亲家探访时，她流露出的亲切感和包容力，并可感受到她生命里常常充满着喜乐，在言谈之间无不是带着笑颜，使得整个气氛是愉悦的。但当我们询问她有什么需要，我们为她代祷守望时，她忽然脸色一沉，压低了声音，收起了笑容，表露出了为母的忧心挂虑而不知所措。她不排斥基督教，也很珍惜这个因儿子沉迷酒精而离婚，但却又不愿离弃她的基督徒媳妇。而她的老公生前是虔诚信奉创价教，创就是创作的创，价就是价值的价。创价教呢是日本佛教类所新兴的宗教团体之一，现在是日本政府立案的宗教法人组织，是日本规模最大的新兴宗教团体，总部在东京。在父亲丧礼的时候，也有800到1000人来参加帮忙，令他觉得很感谢。但成天念经的他，依旧不见儿子的生命改变，让他开始对自己的信仰感到迷惘。就在这时，万金的传道和他的情妇邀请他来教会，并提出探访的请求，让他觉得倍感温暖。这时，神提醒我说：“你看，为母的心再喜乐和丰富，也比不上为下一代的生命和需要代求。而你是如此的蒙福，在幼年时，母亲就将这宝贵的礼物送给你。如此蒙福的生命，是不该专注在那些世界所重视的，而是尽其所能的活出蒙神的生命与神所预备的样式。”在你们认知中，宣教是什么？是要到偏乡吗？部落吗？还是地级？过着很困苦的生活吗？就喝露水吗？
吃素饼吗？我想这些都是启示。重要的难道不是竭力活出属神的生命吗？这不也是一种宣教吗？其实，在万金当地，在金山这个地方，它对面就有国中，后面就有高中，然后对面是国小，后面是国中，旁边是高中。其实你可以完成在金山可以完成一生中大部分的学历，但为什么没有想说要为这些年轻人多做一点什么？其实他们的设备都很好，硬体也跟我们差不多，但就是希望可以有更多人可以投入在这一块，在儿童、在青少年服饰上，可以为主更多来有这些灵魂。也谢谢神，谢谢大家，愿荣耀都归给爱我们的天父。